我行卡到。阿 Q， 干以后会安怎？敢搁会结婚？我唔知啊，我真正唔知。你莫期盼我，你的男友发生的代志，好不好？但是我愿意的，我是叫强迫的。你咪个讲啊！你为什么当初是要救我？你都好要抓假死，有无这个代志发生啊？还是讲，我去南边的时阵，好啊大大事，还是要早早死，咱两个慢慢讲痛苦。阿亮，只要你把真正的代志拢放好袂记，咱就免这尔痛苦啊！我永远是咧爱你阿强，伊咧自细汉甲你做伙大汉，怎会记得你爱阿强？阿 Q， 你唔通怪我唔是无爱你，只是发生伫咱两个身躯顶的代志，佮真正有遮尔简单，就会当甲放袂记。家己好好想看嘛，你个真是一世人，你个想起你上爱你的代志。阿乔，你给我一段时间。咱打看嘛。好，阿才，你先回去，我一个人在家，好好想阿 Q， 无要紧，你先回去。是啊。等去。黑蝶相陪。
杯，一只叫山岭，一只叫海誓，今生今世难做伙。春又百花，秋又月，夏又凉风，冬又雪。